在纽约市相当著名的这家意大利餐厅外面，一群人扭打成一团，很难想象这是顾客在殴打接待员。原因是代位人员依照纽约市规定，要求三位来自德州的观光客出示疫苗接种证明，没有想到惨遭群殴。事实上，全美正受到 Delta 变种病毒扩散影响，确诊病例急剧回升。17号单日新冠死亡人数超过2500人，刷新7个月以来的新高。疫情在疫苗施打不普及的州最为严重，覆盖率最低的爱达荷州最近7天平均单日确诊1200多人，耗尽医疗资源，因此宣布将实施限量供应。如果染疫病患无法治疗，将不会给患者戴上呼吸器。事实上，专家指出，由于 Delta 的超级传播力，没有接种疫苗的人将成为 Delta 变种病毒猎捕的目标，只要不打疫苗，就无可避免的会感染上 Delta。美国疫情严重，也影响到动物。 华府国家动物园内爆发感染，6只非洲狮以及3只老虎在上个礼拜变得没有活力，又出现嗜睡、打喷嚏的症状。经过筛检后确诊染疫，根据调查，可能是一名无症状的管理员将病毒传播给他们。幸好经过治疗之后，症状都逐渐改善。记者综合报道。